趁老公吃饭，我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老公。哎呦，你干啥嘞？这是我的，你要想吃屋里边有，你自己盛去。呀，我不吃，我今个肚子难受。老公啊，我给你说一个可奇怪的事情。啥事？昨天晚上我吃的金针菇，今儿个竟然原模原样的拉出来了。你恶心不恶心呐？是不是可奇怪？我等着吃饭呢，奇怪有啥奇怪？你咋这样呀？那人家肚子难受，不是想你关心关心的吗？吃了饭中不中？我吃了饭才关心你，好吧？中不中？哎，真的会消失。你吃的啥？面呢？你要想吃上那不是锅里边有的吗？你自己盛一碗弄出来是不是？哎，我还是不吃了吧，我怕我吃了一会儿都再原模原样拉出来了。去，我去屋里边，你对着镜子说，你别给我面前说，我正搁这吃着饭呢呀。我站起来走走，我不说了不行吗？你吃吧，你吃吧。我那个祖奶奶的呀，你别再给我说了呀。啊，不说了，你吃吧，吃吧。哎呀，说了都不叫人家说。呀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别笑。你啥意思啊？你弄啥来是？我不是故意的呀，我憋住嘛。你不会左手左筋吗？你明知道你的消化不好，你左筋那都不放了没？呀，好了，我来回走走着嘛，我动弹动弹，好吧？别出来，别让我出点声音了。我知道了。哎，我那个乖乖的呀，我也不想。你别再整我了，懂不懂啊？我没有啊，咦，那你能管天管地，你还能管住人家拉屎放屁吗？是不是？我都说了我肚子不舒服，但你关心我一下，你都不关心。停，别再给我说了，你过来看我水性来。啥？滚！你咋这样嘞？好嘞，我不说了，不中。咋敢给我发出声音？我给你，你再发出声音。好。呀，老公，我肚子真的不舒服呀，咋办呢？咋回事嘞？你去屋里边放中不中啊？呀，我吃了饭，你给我面前放上来是吧？怪不到人家不说不叫吃金针菇的，人家说金针菇都是明天见。这回我真是相信了。我正吃着面呢，你吃呗，我都是给你分享一下。你要是再给我分享，我捶你！我不分享了，你左筋了。好，我这回夹住这。看你吃了还怪香的哈。呀，我这肚子，你拉了媳妇儿？没有。你喝裤兜来吧。没有。我那个乖乖呢？不吃可冒来，走。我真冒，你相信我。你赶紧救我！冒啦！脱了洗衣服，快！去回屋洗衣服。